四月的 ETF 配息开打啦！你会期待这一个月的 ETF 配息吗？元大高股息0056配出来的配息是0.73元，它又比上一季来的高了。月配息的 ETF 00929这配息又成长了，来到了0.2，它的可分配收益就会让人比较担心。之前介绍的富邦台湾中小，你知道它这一次配息多少吗？来到了5.153%，单期的殖利率就已经来到了7.99%。没想到这档 ETF 它既有资本利得，它的股息也是蛮可观的。另外一个为之一亮的，但是0052富邦科技，它的预估配息来到了6.430元。今年 ETF 配息的状态让我觉得大家好像在看谁的配息比较多，尤其是那些高股息们。这一张图表呢，我也会分享在我的 IG 的专区，赶快按下喜欢。